今天来吃上海炸鸡堡天花板，推荐大家扫码点单，很方便，上餐速度好评。这次点了一个菠萝炸鸡堡，一个烤鸡堡，非常大只巨型汉堡，给的料非常足，齁起的酸甜菠萝非常新鲜。 外皮金黄酥脆，我开动啦！拿在手里真的是超大一只，有一口体验菠萝炸鸡层也是有难度，哈哈！炸鸡咬下去咔嚓作响，外脆里嫩，而且完全不柴，是那种嫩嫩的有汁水的口感，仿佛在和炸鸡战斗，越吃越多。 超级享受！烤鸡堡用菠萝搭配鲜嫩烤鸡腿肉，炙烤酸甜双重口感很上头，很喜欢它们家性价比最高。大家也可以看一下活动的时候草优惠的。我个人感觉是上海最好吃的炸鸡堡了。回家甚至打包了一个卡针小龙虾炸鸡堡。 是真的有小龙虾在里面哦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哥。